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的老李头测评。今天带来的就是啊，今天白天刚刚旗舰店通知补款的这一个交发的《复仇者联盟4》当中的蜘蛛侠，可惜不是直发先补啊，交发的他先来了，咱们就来瞧一瞧交发感觉怎么样啊？首先我已经把整个主体已经拿出来了，映入眼帘的是第一眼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就是头雕跟整个战衣的这个色差啊，镜头上面实际上看上去还好，但是肉眼看的话，它这个面罩头跟整个的素体的一些颜色啊，色差，我个人觉得还是有一点点明显的啊，因为整个头雕看上去，我个人觉得塑料感比较强啊，然后战衣整个的面啊没有那么光，有点磨砂的这种质感。所以看上去还是会有一些些的色差，整个头还原度还可以啊，我感觉比之前的，因为1.0版本的那个钢珠我也买过，所以肉眼还能做一下对比啊，整体效果还不错。然后大家之前讨论比较多的就是这个裆部啊，这个三角区确实啊有一点明显，对吧？后边在灯光下还是你肉眼上看，确实都是比较明显的这个三角区的。稍微略显尴尬，屁股这一道无所谓啊，还行，还能接受。整个战衣的整体摸上去的质感啊，比之前1.0的感觉是厚实了一点，整个涂装也完全的换了一种风格，它这个是更亮啊，而且实际上呢，虽然都是钢珠战衣，对吧？但是呢，最早的1.0版本跟后来复联4的这个战衣还是有一些些的改版啊，不大一样。整个身上的这些线条，我个人觉得还是看上去非常舒服的，包括战衣的背后啊，整个呈现还是非常不错。手型方面啊，手的话也是跟主体的这个身体稍微会有一点点的色差啊，不过我感觉比头稍微好一点点。然后我们近距离来看一下整个的头雕，眼睛瞪得挺大，它发光机构是非常亮的，而且这一次啊也是里面是有根线啊，你记得没错的话。拔的时候其实咱们要当心，哎，看到没有？这根接线，它不是之前马克42那种磁吸的啊，它就是一根接线，拔的时候所以要当心，它的接线口在这儿，看到吗？底部这里，先插上去以后，再把咱们的头胶插上。所以这一个我个人觉得啊，损坏的几率呢还是比较高的，毕竟是个卡扣，不是一个磁吸的。拔的时候千万要当心啊，千万当心不要去弄坏了。整个发光结构都是靠这个，不是用电池的。塑料感还是相当强的，我个人觉得。脖子这里跟整个头啊没有什么色差。好，然后再看一下咱们整体的身材比例啊，还可以，但是里面呢是没有任何填充的，特别是腹部跟胸部啊完全没有，手臂也是，螃蟹手呢几乎没有啊，但是这个战衣的折痕还是相对来说比较明显的。看一下啊，首先手肘这里可以看到，虽然说它比较厚啊，咱们折一下，大概在这样的一个可动关节已经不能再往上了，才一滑滑，来，哎，看到吗？这折痕还是比较明显的，所以这一款个人也是不大建议去长时间的摆一些大幅度的造型啊，很容易这个放的时间长了啊，这个胶衣呢会有一些损坏。OK，然后咱们再把头给插上去，这个真的是这个设计确实挺危险，而且你得找准这个插口，还不能歪了。插起来还比较麻烦，如果你的手指是比较粗的话，这个我感觉插上去有点困难。而且你每次去换头雕的时候啊，这个真的是很麻烦，很容易去损件。所以个人觉得，
如果你摆一个造型的话，就不要再去给它替换了，插上去非常困难。啊，我这手指甲不行，这个节约时间，咱们就不插了啊。先看一下整体的这个素体的这上半部分的一个可动，齿轮关节90度没什么问题，再往上抬的话呢，就会往下垂了。站一啊，没有任何的这个破损痕迹。手臂前倾也有，手臂往前看一下，安全的距离90度可以。往后也有，手肘咱们刚刚看过了，大臂也有一定的旋转空间。胸腰部分1、2、3、4、5、4档吧，差不多能到这样的位置，可以。往后2档不大，左右相对来说是比较小的，侧腰是完全没有啊，没办法去侧腰，这比较可惜的。然后腿部也是一个齿轮关节，咱们来看一下最大限度大概到这样的一个位置。前踢90度不到，后踢有2档，微微的有一点点。屈膝，整个素体而且比较轻啊，大腿也有旋转。然后看一下脚的这里，斜面脚尖也有一定的上抬幅度，左右、前后都有，而且关节确实非常紧啊，整个斜面的涂装处理也还不错。然后它整个身体里面应该都是有一些线路的，所以把玩的时候要当心一点，因为它身上很多地方都能发光啊，这些地方印象当中是都能发光的，把玩的时候所以要当心。然后头雕，因为我们已经拔下来了，可以看一下它整个的这个可动是靠这个关节，哎，对吧？左右没什么问题，但是比较的紧，往上抬幅度很小，低头几乎是没有的，就这么一个头。再看一下这个小臂甲，这小臂甲实际上我在远看的时候感觉涂装一般，咱们在近距离的来看一下，包括这个蜘蛛丝的发射器，这个涂装我觉得还行。顶部这里比较尖锐，把玩的时候当心一点，不要去刮蹭到了自己的手跟战衣，左右都一样。哎，整体效果还行，但是没有高于我的期待值吧。OK，主体方面差不多，我们就看到这里了。这一款当然大家着重要看的肯定是荷兰弟的真人头。哇，OK，接下来我们来到下一段。好，咱们来看一下整个外包装啊，包括直发版在内啊，它实际上包装风格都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直发版它上面会有一个啊直发版的一个特有的标记，其他的盒子实际上都是一模一样的。咱们来看一下啊，正面的话呢，就是咱们钢珠胸前的这个 logo，纳米技术非常帅啊。侧面的话就是它的铭文标识，背后再来看一下就是老样子啊，厂家跟注意事项。底部，哎，大陆行货的话都会有这个啊。咱们现在来看看里面的这个包装啊，它这个出货速度实际上算是挺慢的了。来，也是抽拉式的包装啊，有一点点小沉，很舒服。来，我们来抽出来看一下，是一个往上抽的。哎哎，OK，抽开以后就能看到内容物了。咱们复联4当中的经典场面的一些配件啊，全都有。这边就是一颗焦发头啊，很厚啊。背面可以看到是电影当中啊
拿着无线手套的这个场景，上面一样啊，是有个原贴，把它抽开，包装盒还是比较薄啊，咱们来给它吹开。应该就只有一层。好了，看了一下啊，2层的包装，首先第一层就是咱们的这个主体啊，后方还有个地台，看到吧？这地台还挺轻的。第二层就是咱们的背后的配件，还有一些蜘蛛丝啊，就2层。好了，现在咱们就来看一下它所有的配件啊，都有些什么好玩的。好了，配件方面当然又要从说明书开始看起了。首先啊，除了说明书以外呢，当然它还附赠了3节电池，我已经拆下来了，啊，是放在纳米的无线手套上的。然后来看一下非常厚的这个说明书啊，很多内容，咱们来一一看一下啊，很大的一张。首先咱们在这里吧，这里开始看。首先这个面罩头隐形的这个替换啊，需要把它给像铁人一样的脱掉啊，把前面给面罩摘下来，然后用手指把眼睛给抠掉，再装上去。好，然后这边是替换真人头雕的啊，替换的时候可以看到啊，拔的时候实际上不要太用力啊，慢慢来，不然很容易断。啊，然后再到这里背后的这个钢爪对准的这一个上下左右，不要弄反了。然后背后这个安装，包括一些可动的一些提示。下方就是一个可动眼的一个调节，整个上半身的可动。好的，立排安装。好，然后背后这个尿袋的一个安装提示。下方腿部可动啊，然后发射器的这个安装啊，最后给到了一个造型啊，立排有个隐藏的一个小卡口，可以去安插这个电线。好，然后再看那背面啊，详细的这个地台的安装教程。好，然后这个纳米的无线手套啊，有3节电池安装，然后它也有可动，搭配手型可以搭载在身上。最后一些注意事项啊，绑完的时候要当心。OK，说明书就这么多，咱们来看一下配件。首先，当然最想看的就是这一个啊，哎，荷兰弟的这个胶发真人头，咱们来凑近距离来看一下。大家都是很多人都说这个胶发啊，怎么说呢，跟之前展会上的有些区别。但是我现在这个距离看的话，实际上还不错，在胶发确实还是可以的啊。除了这几个刘海稍微有一点点奇怪，整个的面部轮廓，包括脸颊，我觉得跟荷兰弟演复联4的时候还是挺像的。应该啊，我个人觉得这个面雕确实是 HT 到现在为止，我觉得做的最好的荷兰弟的面雕了。虽然发型方面跟最早的展会啊稍微有一些不同，脸上呢会有一些的战损痕迹，包括这个鼻血，但我个人觉得还是轻了一点啊，我觉得还可以，这个战损还可以再重一点。连接的这个脖子，可动眼的话是下方调节，可以看到几乎是看不到合膜线的，隐约肉眼的话在这一条稍微能看得到一点，但问题不大。胶发精度挺高的，包括前面这些头发还是不错。现在直发还没到手，所以不知道怎么做比较。咱们再来把这个脖子
滑下来以后可以看到内部的这个可动眼调节，不用支架，咱们也能去调啊，自己用手指，这个开口还是挺大的啊。咱们来换个眼神看看，来一个斜视，我觉得这个眼神不管在哪个角度啊，象征度都挺高的。我个人觉得还是比猩红蓝还是更加像一点。猩红蓝如果我打个比方是7分的话，这个就是8分的头啊，确实要高1分，整体效果还不错。好了，然后我们来搭载上主体，这很重要。搭载上主体来看一下，首先咱们先把脖子这里，刚好我已经又重新安上去了啊，我们再慢慢的把它给拔出来。这个东西说实话啊，很紧，弄下来很容易坏啊。我每次拔这个都感觉心惊肉跳的，插的非常紧。这一拔呢很容易坏，我不知道他们这个设计确实有点反人类啊。为什么不是用之前马克思烧的这个磁吸呢？像现在这个线头的话，真的太容易掉了啊！我们最后再来换上去给大家看吧。现在时间关系啊，我这个拔下来还得用小镊子，不然的话很容易坏。再介绍其他的配件。OK，然后就是这一个无线手套，这个手套做工我觉得跟之前最早的小比例的那一个区别不是很大啊，手指全可动啊，每个都能左右旋转的幅度比较小不大啊。你想做一个打响指的一个动作的话，那没办法。对，这上面这一段也可以去旋转，电池仓在这里啊，给它自己拔下来，然后这里可以点亮，亮度很一般啊，不是特别亮。我们来关掉，打开这6颗无线宝石。如果你在纯黑的情况下看的话，还稍微好一点。然后可以看到啊，里面的这个无线手套内部这个宝石啊，细节做的还是挺不错的。战损的话呢，就还是老样子，老做工，来给它扣上去。它不是磁吸的，是卡扣，尺寸还挺大。好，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雷神锤。那这个雷神锤没有发光结构，纯塑料，但是它可以搭配这个造型铁丝啊，造型这个蜘蛛丝，去给它卡上去啊。这先卡起来会比较麻烦一点啊，可以当一个造型。这一个的话纯硬胶啊，不是软胶件，涂装还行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再来看一下它的手型，手型给的确实还比较多啊。首先传统的这个土蜘蛛丝的一个造型啊，颜色这个涂装呢，就大家自己来看，感觉怎么样？一对，这一对造型手，又是一对，已经3对了，接下来第4对啊，一共加上主体手上一共是5对手型，基本上够你玩了啊。然后依然是给到了一个尿袋，然后这一根连接线啊，连接脚部的啊。然后稍等，我们把这个眼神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给的也挺多啊。首先咱们来看一下这一对杀戮模式，我记得没错的话，亮的话应该会亮出一个红灯的一个效果。最后来看一下一对，然后一对眯眯眼，好，最后一个微张的一个眼神。哦，还有一对啊，这一对应该是红色的啊，刚刚说错了，有两种，这个应该打出来的灯光应该是红色的。
像刚刚这一个的话，颜色不同，都不是磁吸的，需要自己去安装上去的。好，然后传统的蜘蛛丝，大家一拆就知道，又是那么几个啊，除了涂装会稍微做的一些变化以外，对，都不是软胶件啊，都是一些传统的。像宝贝这个。好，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背后的一些配件。首先，哎，这次啊跟以往不同了，以前老版本呢是直接安插上去的，现在它改成磁吸了，而且磁吸力度很强啊，里面而且会给你一个防剐蹭的一个海绵垫，所以不用担心会把战衣给刮到。虽然说它给的比较小啊，就这一块。涂装的话呢，相对来说会比较亮一点，跟战衣稍微有一些不同。好，然后就是这4根钢爪很长啊，每根涂装都一样，我们就拿一根来看一下，长度很长，开模还行啊，不锋利，没什么问题。可动，咱们来看一下，这个齿轮关节很紧啊，绑完的时候可以稍微用点力，这一段，然后到这儿下方这一个啊，可动还行，就是真硬。这个4根啊，装上去了以后啊，对你这个展示柜稍微有一点点挑战啊。然后咱们来详细看一下它这个涂装，核膜线还是比较明显，整个一长条。侧面它就是怎么说呢，金属质感我感觉还是少了一点。不管你是中近距离看还是远距离看，塑料感会稍微偏强，但整体效果还是不错的。OK，好，最后啊，除了这2个发射器的一个手型，就是咱们的小碎石地台。哎，这是真小啊！我们拿这个无线手套来对比，非常小啊。然后这边有一个这个地方，这一块小石头给它撬下来，是放一个斩药支架的，配置一个蛇形软管啊。然后这边给它拆下来，还比较紧啊，拆的时候稍微用点力，我靠，还挺难拆。在这一块看到吧，很明显，给它慢慢拆下来，里面呢就是一些线路，哎，真费劲啊，这个东西。整个涂装我就不多说了，见仁见智了，细节方面自己看，我就没办法多说。小了一点，比较可惜，而且非常的轻啊，但总归比给你一个经典时尚6边形地台好，对吧？好，然后咱们把这个头雕啊，头盔头给穿上去，穿上去了以后，咱们再来看一下那个亮灯的一个效果啊。现在我把头雕插上去以后，亮个灯，给大家看一下整体的感觉。好了，我们已经把整个战衣点亮了啊，我们把整个灯光全部调暗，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亮灯效果，确实还不错。就是这个灯啊，在脚后脚跟，而且这根线很短，亮的还可以。在身上这里的一些，比手臂亮的程度高一点，特别是脚这里啊，很刺眼，很亮。背部没有，手灯有啊，包括小臂甲这里2块也都有发光。整体效果肯定是比1.0要好很多啊，就只是这一个
啊，首先呢，就是脚部的这一个插电方式，因为用的是这个尿带啊，这根线又短，很脆。我觉得如果是纯 Type C 的话呢，一键点亮会更加好一点。然后就是头部的这根电线，我个人觉得后期啊，弄坏的小伙伴应该会挺多的。这个东西不小心用力一拔一拽，很容易给拉断。啊，所以这一点呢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改用这磁吸的，会稍微好一点。你可以把脖子下方这一段稍微开口大一点啊，然后用磁吸的这个连接器，我觉得会好很多，不容易坏。那整体感觉还是不错的。哎，咱们再把灯移过来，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背部这个磁吸，哎，很牢固，看到吗？哎，我好像上下弄反了啊，不好意思。这样啊，但是你加上了这几根以后，应该会很沉啊。虽然说它这几根啊，看上去是一模一样的，但是它有分前后左右啊，这你受得了吗？我觉得随意插也可以啊，不一定要分前后左右嘛，对吧？来，我们来试一下，直接随意插嘛，不用按说明书上来啊，还是挺方便的插起来的啊。就是这个，到时候看看咱们这个磁吸的力度啊，够不够？哎，下巴这一半啊，再来一个。可动的空间确实挺大。哎，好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磁吸的力度还是非常可以的，就算放上支架它也不会掉啊。钢爪装上去以后，可能左右会反吧，我现在只是临时的啊，给它安装上去，大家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。在没有插支架的情况下，哎，完全可以站立啊，没问题，尺寸也是非常大，这样磁吸也是不错的啊，这一点是本次新版的这个钢铁蜘蛛侠的一个小亮点啊。好了，然后接下来咱们来看另外一个造型，把真人头雕装上去。好了，最后我们真人头也已经组装上去了，整体的效果呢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。看一下整体，在没有支架的情况下啊，也能站得住啊。然后看一下整颗的这个头啊，因为我把眼神稍微往上调了一点，实际上相似度我个人觉得确实还不错。啊，头雕的可动的话呢，因为脖头不是一体的，所以相对来说还是可以的。360度没有什么问题啊，抬头幅度也有，低头啊相对来说小一点点，侧头也有，基本上反正可动是没什么问题的。我个人觉得在某些角度啊，特别是我觉得仰视一点的角度的话，看上去还是挺像啊，就是不知道直发会不会感觉更加好一点呢？毕竟会有一点点的视觉上的差别。整体效果还是不错的。只是唯一要吐槽的就是这根线，太麻烦了。本次这个胶发的版本，我记得价格也不便宜啊。现在出货了以后呢，不知道后期价格会不会往下调一调啊？特别是等直发也出了以后，我个人觉得这一款胶发实际上也还可以，暂时看来没有什么问题。只是个人觉得啊，首先头盔头的这个安插的取电方式，然后就是脚上的那一个取电方式，其他的问题不大啊。头盔的这个色差的话呢，因为我把玩到现在，基本上 HT 的一些头盔跟主体，除非是铁人啊，没什么色差，其他的一般都会有一点点色差，所以我个人觉得见怪不怪的，没什么多大问题啊。其他的呢，没有什么啊，我个人不满意的地方啊，总体效果还是不错的。OK，本次这个钢铁蜘蛛侠胶发版啊，咱们就差不多把玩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老李头视频的话呢，还帮我在视频的最后来个点3连的支持，你们的支持是我做视频的动力。OK，本期的把玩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，
咱们下期植发再见了，拜拜。